想找没打过折的精品土翻机，今天它来了。我们来看一下这台2020年的31155，大家看一下，垂管路原装螺丝一颗都没动过，这些地方原版原漆啊，名牌，2020年155。现在我们看一下大件啊，1压棒，川崎液压系统哦，滴油不漏。我们现在去看一下发动机，分贝计和旋转马达啊。2020年6月份的50铃发动机，一颗螺丝都没动过，新车40几万，现在打8折，大家觉得划算吗？我是专做311二手精品挖机的张勇，如果你有什么需要的挖机型号，请在评论区给我点赞留言。